台中有民众租了套房，原本是打算要申请内政部每个月的4200块钱租屋补贴，结果被退件，一查才知道，原来套房的登记用途是办公室而非自用住宅，所以不符合补助条件。物业管理公司就表示了，在契约上确实有载明会要求现场人员加强告知，而市府也将监察，如果确认违规装修或是变更使用，会依法开罚。出租套房里，卫浴设施和冷气看起来一应俱全，还有楼中楼的格局。台中一位潘先生就是看中这里符合租屋需求，甚至还有大学挂保证的安全标章。没想到租下后，才发现这里登记的用途是办公室，并非自用住宅。也跟他说，我要请租屋补助可以吗？他说可以，只是他这里很难过这样。依法跟我讲他的用途什么，我们也要租办公室啊。潘先生今年六月以每个月5450元租下台中太平这间套房，还付了2个月的押金，透过物业公司向房东签约。而因为他是低收入户的身心障碍者，向内政部申请每个月4200元的租屋补助，但却被退件。后来才发现他租的套房是用办公室格局加工隔间出来的，认为被物业公司欺骗了。会告知要告诉客户签约之前，就算我今天没有讲清楚，或者是客人这边对我们所讲的东西有误解，那我的合约书上面也会标示清楚。物业公司解释，合约上确实有载明，而且已经交付给承租人，可能是现场人员沟通疏失，之后会加强要求告知权利和义务。而师傅表示，将会进行稽查，确认有违规使用。违规室内装修或变更使用，将依违反建筑法第77条的规定，处以6万元到30万元的罚款。师傅表示，该栋建物有上百间的套房，但使用执照登载确实是办公室，如果确认违规就会开罚，并且要求限期改善。而租金争议的部分，法制局也会安排双方调解来保障权益。记者林建生、王龙涛台中报道。